那你接下来可以去抽血和检查视力了。啊，这个呢？先过来量下身高体重吧。行了，过来测下血压。老师，你看我干嘛？毕竟只是觉得你长得很像以前我认识一个朋友。以前？你平时血压怎么样？哦，一直挺标准的。嗯，是吗？今天很高哎，你捞一下衣服。哦，不用这么。跳也很快，今天发生什么事吗？那我说了，您可别生气啊。你说实话，为什么要生气啊？我心跳快，血压高，全是因为欧阳老师你太漂亮了。是吗？你觉得我漂亮呀？简直是长在我心坎上。亲爱的小男生，都像你那么会说话的吗？我可是老师哎。啊，对不起啊。没有啦，逗你的。你说我漂亮，我也很高兴。你长得也挺好看的。好了。那你接下来可以去抽血和检查视力了。啊，我叫欧阳韵，你以后可以直接叫我名字，也可以叫我欧阳老师。有什么不舒服都尽管来找我。好的，欧阳老师。林凡，你现在忙吗？倒没什么重要的事。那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小忙啊？当然。太好了，我不是参加烘焙社了吗？社长让我把活动室打扫干净，我怕我一个人做不完。那走吧。好。一个烘焙教室那有多乱啊。这么乱，就你一个人收拾啊？我感觉社长不太喜欢我，不过我都习惯了。不喜欢就不选呗，大不了我退社。应该是社长嫉妒你长得好看。真的吗？你也觉得我好看吗？嗯，在我见过的人里可以排第二。第二？那第一是谁啊？林雅、妮可。是镜子。林凡，有点不要脸哦。好了好了，不开玩笑了，那我们赶紧开始收拾吧。要不我们来比赛吧，一人收拾一半，先收拾完的人要帮另一个人收拾，不过可以问对方一个真心话，要诚实的回答。那我想想啊。哎，耍诈啊。赢了，我真的太不服气了。你故意的吧？说好的赢家帮输家一起收拾哦。那你要先兑现承诺。那好吧，不过你不可以问一些色色的问题。你之前可没限制问题范围啊。那你看着来吧。在我问你问题之前，
我需要先看看你的面相。你还会看这个？略知一二。好吧，那你看。好了。怎么样，我的面相好吗？很健康。你根本不会看吧？正经男生谁会看这个？那你干嘛要看我的面相啊？我只是想要一个正经的理由，去近距离欣赏你的美而已。林凡同学，你究竟伤过多少女孩的心啊？提问的人应该是我，温染同学，你为多少个男孩动过心呢？答案是0个，不过有可能很快就会变成1哦。好啦，你赶快帮我收拾啦。为了感谢你，这顿我请，你随便吃啊。换成冰的吧。好的。有点多了吧？怎么，你不信啊？服务员，再来一打，一人一打。就这么干喝，会不会有点无聊啊？要不我们来玩一个小游戏吧。什么游戏啊？一人干一瓶，赢的人可以向输的人提一个要求。任何要求都可以啊。怕了？有点儿。哎，你卑鄙！你输了，算你厉害。说吧，你有什么要求？我想要你的酒。这么简单的要求吗？因为我是知道你是故意输给我的嘛，而且我也想尝尝你的酒。那我们要继续吗？谁怕谁啊？林凡，你是不是想灌醉我？灌醉你干嘛？我怎么知道啊？我已经被灌醉了，你想干嘛我都不知道。那你有几分醉？我没醉啊，我只是感觉有点晕晕的。你还好吧？有一点热。浑身都热，服务员，买喂，单。说好的，你帮我请客，我买单，买单，哎，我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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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。
林凡。嗯。你撞我干嘛？你不会是想占我便宜吧？是你在撞我吧？我在撞你，那还不是你占便宜啊？你晃来晃去的，我要是不挡着你，你不就摔倒了吗？那你就不会不让我晃来晃去吗？那我……啊！你干嘛？还是你不会占我便宜？我正人君子，从不占人便宜。嗯。怎么走到我宿舍来了？林凡，我不走了，走不动了。要不然去我宿舍坐坐，休息一下，醒醒酒。我的猫会跳科目三。你什么时候养猫了？你不是醉了吗？嗯，那好吧。谁这么讨厌啊？这个时候来电话，完了，看温染这个脸色。估计不是什么好事，不会是要走吧？好吧，我有点事儿，得先走了。什么事儿啊？你别呀，撸完猫再走啊，我家猫还等着呢。我下次再来看，好不好？先走了啊。哎，这是林雅吗？你谁啊？偷偷摸摸的干嘛呢？你有事吗？没事儿，我没事。你敲什么门啊？你没事吧？这我没事。你这个人怎么回事？平时挺小心的，怎么今天这么莽撞啊？关门的时候可是要小心点的。那还不是因为刚刚看到你啊？你看到我什么？你不想说就算了，走吧。不行，今天必须说清楚，你怎么了？那你先告诉我，你刚刚干嘛去了？嗯？今天温染找我帮忙去打扫社团办公室，然后请我吃了个火锅当谢礼。哦，那你们是吃饭还是喝酒啊？我本来不想喝的，他坚持要喝，我就喝了点。好吧，那你早点回去休息啊，晚安。你干嘛呀？没事，我就是觉得你今晚真美。哎呀，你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可能是我喝多了，
那你也早点休息吧，晚安。晚安。林凡，这道数学题我不会，你能帮我看一下吗？林凡，视频英语我也不会，你能不能帮我翻一下？这题简单，直接用公式就行，懂了吗？没用，你能不能再讲一遍啊？这两个公式一起用，再算数，懂了吗？我还是不懂。温冉同学啊，你多看看题，不是看我。可是，你不也是一道题吗？能不能告诉我，你这道题怎么解啊？我这道题很简单，还是温冉同学给点提示吧。是吗？那，这个给你，一定要记得好好学习。这来，你试试。这个我特别擅长。牌放这儿啊。快点讲啊。林凡啊。哦。你在害羞吗？不是害羞，是害怕。怕？怕什么？怕变禽兽。那你还是别变了，因为禽兽的手指更不灵活。那你告诉我，我的手指应该怎么练啊？
你们男生不知道怎么练吗？那是不是应该多牵牵手呢？是这样练的吗？我开个玩笑。有心无胆，我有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摇人。咱们就这么练啊？不然你以为怎么练啊？我有一种感觉，他在想一些好事。哦，好事儿，对他来说很好的事。那就是对我们来说不好的事儿喽。糊了，自摸。洗碗去。我们就这么干打，有点无聊啊。哦，要不然咱们加一点筹码，打腿麻将吧，我还没打过呢。林凡，你怎么又输了呀？你把眼睛闭起来。几把还算吗？算啊，当然算。那应该是卧拖两肩，零压拖三肩，委然拖三肩，对吧？愿赌服输，拖。林凡，转过去啊，不许偷看。哇，林雅，你居然！妮蔻，你不也是吗？而且你好白啊！我是白人吗？浑然，哎，不准说。别闹，你们会着凉的，我去给你们关窗。拿来吧。我赢这么快都睡着了，
你脖子上为什么有个唇印？你们怎么了？看，这是什么？丝巾。不对，准确的来说，这是一条有颜色的啊，不，现在是一条白色的丝巾。我只要让它和美女贴贴三次，它就能消失不见。Really? That's amazing. 你是在夸我们是美女吗？贴贴，你这个理由倒是找得挺好的。来，那你们看好了啊。来。Cool. 哎呦，好痒啊。就这样。还不够。好了，三次已满。看我七十二变，噔噔噔噔，就这啊？相信我，相信我，马上它就没了。你这可不行啊！变魔术需要耐心，要学会引导观众的视线，让他们的视线转移到你没有戴指套的手上，而不是直接开始魔术。这样吧，我觉得你需要买一个大型的魔术道具，这个时候呢就需要一个漂亮的助理女伴。我有一套女巫装，我觉得我的那个兔女郎装比较好，比较专业。不不，我的旗袍装多好看啊，林凡选我。挺漂亮的，比心。下一个登场表演的是林凡同学。林凡，祝贺你演出成功！当当，还不是多亏了你。走，去你宿舍。我宿舍？嗯，我要给你一个奖。在给你奖励之前，我要问你一个问题，一定要想清楚再回答哦。你问吧。你喜欢胸还是腿啊？我都喜欢。你全都要啊？那我就只能自己吃薯条了，腿和胸都给你。哦，你说的是炸鸡啊？啊，不然你以为是什么？你该不会是觉得……啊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我说的就是炸鸡，炸鸡很好。其实奖励不只是炸鸡哦，炸鸡用钱就可以买到，但是其他的就要看你表现了。哎，温冉，来，thank you.
是我。进来吧。怎么，你是第一次进女生宿舍啊？那倒不是，但是第一次进只有一个女生的女生宿舍。你室友呢？嗯，都跟男朋友出去玩了。周末的话，怎么可能有女生还待在宿舍？电脑在哪儿啊？那这不是没什么问题吗？好奇怪，可是刚刚我怎么点都没有反应的。那我试试。嗯，这不没什么问题吗？好吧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这几个文件夹让我有一种强烈的想点进去的冲动啊。尤其是这个物理精通八级，一看就很可疑。你一个文科生怎么可能看这种东西嘛？怎么，你该不会是失望了吧？品味，实在是太有品味了。啊？要知道，这物理学里面的门道啊，可是多了去了。上至地心引力，下至走路放屁，都和它息息相关的。所以，只要我们熟练地掌握了它，就等于掌握了这宇宙之间的所有奥秘。没想到你居然对这个感兴趣。对啊，但其实我还是想看这个。不能点这个。还给我，还给我。林凡，有人敲门。